聊一下你取经的过程啊。哦，我取，我可以聊你的啊。假装你就 gay 呢啊。我们两个在同一间呐。是啊，什么东西？哦，你说那个小房间啊，那小房间，神秘的小房间，完整的影音设备，舒服的沙发，哎呦，旁边有洗手台、卫生纸，应有尽有。点进去大概有一万片吧。哦，哇塞，挑片比我们取经的过程还要久。你知道吗？我自己有自己习惯的人选。在手机里面，我是有被自己。后来我们就试了自然受孕，然后都没有结果。可能你次数不够啊，你要问阿布啊。我们也是哦，也是次数很频繁。假发纹呢？对，因为那时候不认识你。然后去了医院检查，我跟他彼此身体也都正常，没问题。后来有一次我们去阿强，我们在约吃饭，然后聊天的时候就遇到大凯。大凯就介绍这个。试管婴儿的方式，狄志杰、狄哥他们试完之后也很成功的怀孕了，双胞胎。对对，双胞胎。那我们要不要去试试看？赵巧巧他们也是同一家，是啊，同一家。而且你知道 ，Darren 他家还是开中药店的。哎呦，妈妈一定用很多补药给他。丢丢丢。对，这样讲好像我们家药没效。还是有效的 ，OK。但后来还有那个老师说，哎，你们家要开什么门？哦，奇门遁甲。两个房子中间要挖一个洞，那床呢要怎么样？然后内裤要剪一个破洞，表示呢就会通了之类的。我许公子看不出力，什么？你说猫式我们也试了，倒立我们也是，倒立也有，也是切，还要摇啊！我还闪到腰，你知道吗？哇塞！这还特别休了两个月，不能行房这样。天哪！对，很辛苦。后来我们就决定用大凯这个方式，用科学的。没想到，一试就真的一次就成功了。哇！那虽然说这个过程很辛苦了，因为过程，而且过程妈妈比较辛苦，妈妈很辛苦啊，要打针对不对？要打排卵针。那她不敢自己打，我也很心疼她自己打，我就没有拍戏的时候，我就在家有就帮她这个肉要抓起来，肚皮吗？肚皮啊，肚对肚皮，然后拿那个针，然后再打打掉掉，然后再打进去。哎呦，我有准备影片可以看一下。真紧张，哎呦，紧张哎！我说，因为是由你来帮我试的。老婆好漂亮。深呼吸。慢慢推啊。对对，推大概十三秒。对。哇塞。他直接打皮下组织，好辛苦哎。你完全没跟我讲。一天一针吗？我觉得医生不是，他们不会讲的，因为他们。对，不讲的话比较好可怕。你看我好紧张哦，我自己打针我都快晕针了。对，来，有什么感觉？真的味道，真的太可怕了。面对自己的恐惧，不要让我超怕打针。为富则强哎。对，哇，那是会痛吧？其实不会，因为它针很细，像糖尿病的那个针，很小很短很细。因为前阵子志熙也有在打，因为我们现在都试嘛，然后那就主要是要先取卵。对对 对，要打排卵针，没错。妈妈真的很伟大，很伟大。而且我在去马来西亚拍戏回来还隔离，她还挺着肚子从我们家走到那个隔离的那个饭店，在楼下跟我打招呼，送吃的给我这样。对啊，为母则强，真的。你刚聊了取卵的过程，聊一下你取经的过程啊。哦，我取，我可以聊你的啊，假装你就 gay 呢啊。我们两个在同一间呐。是啊，什么东西？哦，你说那个小房间啊，那小房间，神秘的小房间，完整的影音设备，舒服的沙发，哎呦，旁边有洗手台、卫生纸，应有尽有。点进去大概有一万片吧。哦，哇塞，挑片比我们取经的过程还要久。你知道吗？我自己有自己习惯的人选，在手机里面，我是有被自己。他用名单，自用手机自备，然后开始丢啊。女孩子都会说：“你看我们那么辛苦，你们只要去。”就爽一下 ，DIY 一下就好了。没有，可是要克服那个心情的障碍了，其实蛮尴尬的。对啊，真的蛮尴尬。就是你弄完还要放个小瓶子，然后放到一个小窗口，对不对？然后对方在门打开，你得想取走。哎，你想哦，你里来在那冲啥？来，我靠，好说，就在你里来在冲啥？哎，那很尴尬。还好啦，我们是健康，我们是来求子的，我们又不是去那边玩的。